在课堂上，一个男孩给女孩发了一段不雅视频，被女孩的继母，也就是这堂生物课的老师发现了。他将男孩的手机扔下楼，男孩气不过，于是约出女孩想要实行报复，做出了泯灭人性的事。以上就是今天要解说的电影《一个母亲的复仇》。女孩名叫艾丽，她的母亲早早离开了她，父亲为她找了继母维奇，并为她添了一个妹妹。哪怕维奇将艾丽当亲生女儿看待，但艾丽就是不待见她。这天，艾丽不顾维奇反对，参加了一个派对。艾丽身着红色长裙，深深吸引了3个人渣的注意。就在艾丽酒后准备打车回家时，噩梦来了。那3个人渣冲出来抓着女孩，任凭女孩奋力挣扎，但女孩的力量哪敌得过3个男人？一旁的保安看在眼里，非但没有伸出援助之手，而是成了他们的帮凶。4人将艾丽拖进车里，就这样，艾丽被4个人渣轮番侵犯，事后又将奄奄一息的艾丽踹进了臭水沟里。第二天，艾丽被一名遛狗的路人发现，将艾丽送进了医院。维奇接到消息，立马赶了过去，望着遍体鳞伤的女儿，维奇心痛至极。还没等他缓和情绪，医生又告诉他艾丽可能遭遇严重的侵犯，维奇情绪再次崩溃。好在经过抢救，艾丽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。警方根据艾丽的口供，很快将4名嫌疑人一一逮捕。然而，经过长达38天的举证，法庭还是以证据不足为由将4名嫌疑人无罪释放。要不怎么说印度的司法太腐败呢？面对这样的不公，在场的父亲再也按耐不住，上前直接给了人渣一拳。结果父亲以藐视法庭，被警察当场拘留。经过协商，父亲被保释出来。一家人回到家后，发现艾丽蜷缩在角落，一言不发。维奇想上前安慰女儿，没想艾丽情绪崩溃，冲他大吼。艾丽认为维奇是造成这一切的原因。原来那4名人渣中，其中一个就是被维奇在课堂扔掉手机的男生。但令维奇没想到的是，那个施暴男生不仅重回学校，与维奇擦肩而过时还挑衅地冲他笑。刹那间，维奇心中的怒火被彻底点燃。既然法律不能伸张正义，那就以自己的方式为女儿报仇雪恨。很快，维奇通过私家侦探找到了几个人渣的所有信息。这一刻开始，复仇之路正式开启。维奇第一个复仇目标是名好色保安。在了解了保安的行动轨迹后，维奇便让2个美女朋友将他诱骗上车，然后趁其不备直接迷晕。等保安再次醒来，已经是3天以后。他迷迷糊糊走进厕所，准备小便，低头一看，大声尖叫起来。原来他的作案工具竟然不见了。慌乱中，他脚下一滑，脑袋撞到水管，当场 KO 了。艾丽从新闻中得知，4个歹徒有1人死于非命，鼓足勇气拉开窗帘，感受久违的阳光带来的些许温暖。另一边，警察误以为保安的死和艾丽父亲有关，便派人对父亲监视。而此时，维奇正为第2个复仇目标做准备。从资料显示，第2个目标是健身狂人，为此还会服用保健品增肌。艾丽看着手中的苹果籽，作为生物老师的她顿时有了主意。她买来一堆苹果，一一对半切开，将苹果籽收集起来，并加工成粉末。接着，她又偷偷潜入人渣家中，将苹果籽粉末与蛋白粉重新混合。由于苹果籽中含有大量氰化物，只需1.5克就足以让人致命。不出所料，人渣只是喝下一小口，便浑身抽搐个不停。不过他被家人及时发现，送进了医院。虽然小命暂时保住，但他也成了歪瓜裂枣。不得不说，这都是知识的力量啊！警察队长前来医院调查，但人渣已经口齿不清。另一边，维奇悄悄来到另一个人渣的家里，他将切开的苹果倒进垃圾桶，接着在人渣的电脑打开网页搜索，提取氰化物，再将电脑时间修改至昨天，一切准备就绪。掏出火机触发火警装置，等警察前来救火，发现了所有作案证据。就这样，男生人渣成了第1嫌疑人，锒铛入狱。随后，维奇来到医院，向瘫痪在床的人渣坦白了一切。人渣听后情绪激动，要不是医院及时抢救，他就一命呜呼了。另一边，艾丽得知4人人渣有3人得到报应，心结渐渐解开。他发了旅游景点图给父亲，父亲非常高兴，于是提议去旅游散心。但没想到正是这个决定，差点要了全家的命。4个人渣只剩最后1人，光头敏锐的感觉事情不妙，便来到医院询问情况。医院里的人渣口水流一地，都说不出所以然来，憋了半天，总算说出一个妈字。光头将所有事串联起来，猜想一定跟艾丽的妈妈有关系。为保自己性命，光头决定主动出击。他来到艾丽家里，
却发现空无一人。从邻居口中得知一家人都出门旅行了。就在光头回去途中，意外发现自己正被跟踪。他假装毫不知情，然后进行反跟踪，一下子就找到侦探的老巢。此时的侦探正与为妻通话，还没等他汇报行踪，就被光头一拳打懵，然后拿走手机，得知为妻一家的所在地及酒店信息。他开枪干掉侦探后，火速赶到酒店。此时这一家人正准备休息，突然房间的灯全部熄灭。父亲下楼查看电路，竟然发现一具尸体，还没等他反应，直接中枪倒地。艾莉拿出蜡烛点燃火柴，猛地发现有一个身影，艾莉吓得直哆嗦。好在为妻及时出现，为了给女儿争取逃跑时间，为妻与光头打成一片，但女人哪是男人的对手，3两下就被按倒在地。接着光头拿起塑料袋死死套住为妻的头部，直到没了动静才肯罢休。眼见艾莉渐渐跑远，光头立马出门进行追赶。好在为妻挺了过来，他顺着脚印追了出去，与光头展开了激烈的搏斗。光头拿出手枪瞄准为妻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幸好警察队长及时赶来。原来警察队长在调查侦探死因时，从他眼镜里发现了引擎摄像头。他取出内存卡，得知侦探是光头所杀，还搞清楚令3名人渣遇害的来龙去脉。他预感为妻一家有危险，便赶来，还好出现及时。这时为妻捡起枪对准光头，队长劝他不要冲动。为妻渐渐放下枪，可光头脸上却露出洋洋得意的表情。看着伤心欲绝的为妻，再看看一脸得瑟的光头，被为妻感动的队长心一横，将自己的配枪交到母亲手中。此刻的光头吓得瑟瑟发抖，一边求饶，一边向队长控诉女人报复3个朋友的罪行。而这一切都被躲在树后的艾莉听得一清二楚。她终于明白，原来为妻为自己付出了所有。她从树后走出，对着为妻叫了一声妈妈。也许是被艾莉久违的一声妈妈感动，她鼓起勇气，对着光头一顿扫射。艾莉终于大仇的报，而对为妻一家不知道将面临怎样的处罚。一个母亲的复仇改编自震惊印度的德里黑公交案。现实中，印度对女性权益侵犯的案例太多，法律之后给不少家庭带来不可磨灭的阴影。本片的出现算是一种声援与反抗。有人说，上帝并非无处不在，所以他创造了母亲。女性本柔，为母则刚，你觉得呢？